嗨，大家好，我是丫丫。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我在这几年化妆经验之中，在尝试不同的底妆啊，挑选底妆的一些，我觉得是领悟吧。那希望呢，这七个领悟呢，可以让大家更好的找到适合你自己的底妆，然后也可以不会这么轻易的就被生活，然后买到不适合的底妆。那第一点呢，就是气垫只适合常常化妆的人。如果啊，你是那一种可能久久化一次妆，或者是你平常就是的妆就只是那种防晒啊、加蜜粉、粉饼等等的人，然后偶尔才会想要使用到气垫来上一个漂亮的妆的话呢，我会建议你不要购入气垫这类的产品。因为大家都知道气垫就是一块海绵嘛，然后里面泡着粉底，那你接触的面积其实蛮大的。那除了说大家会有担心说细菌培养的这一点之外，虽然这一点呢你可以利用你可能常常洗气垫啊换气垫来弥补，可是呢如果你时间放久，不是就等于说你细菌培养的越来越久，而且呢气垫这个东西它就是你就算不用，你放在那边有时候也会自己越来越干掉。所以呢如果你久久用一次气垫，然后你要用的时候发现它就是你根本没有用，它一点一滴的在少去，这样就非常的浪费。所以呢会建议说你有要买气垫，你就要有觉悟，就是你要常常用它，天天用它，这样快速的把它消耗掉。因为毕竟气垫我能理解的就是它是一个很方便，就是你这样沾然后就可以啪啪啪完成整个漂亮的妆容，然后很多气垫都是那种遮瑕度很高，然后光泽很漂亮的。可是呢就是真心建议大家要你常常会去使用它，你再来购入这类的产品，不然呢你就是买粉底液就好，或者是呢你就买粉饼就好了。那第二个呢就是色号自然或者是白皙会影响妆感跟遮瑕度。有时候你去柜上试粉底，柜姐不是会问你说你想要喜欢白皙一点的妆感或者是自然点的妆感，如果你选择白皙呢，那你就一定要知道它的遮瑕度会下降一点点。那如果你选择自然呢，当然就是遮瑕度会比较好一点点，因为尤其是像你可能黑眼圈的地方啊，那种很遮不住的比较严重的瑕疵，如果呢你用那种太白的粉底液呢，反而混出来就会变成那种灰浊灰浊的感觉。然后如果比较白的粉底呢，也有可能会让它的这款粉底看起来的妆感再更多一点点。毕竟如果你选择自然，就是几乎完全贴合你原本的肤色嘛，那看起来就一定会比较没有妆感一点。所以当你在挑选底妆的时候呢，你也要把这个考量算进去。那第三个呢，就是不是遮瑕度越好就是越棒，因为有时候底妆的遮瑕度太好是很棒，会让你的整个瑕疵完全都全部不见嘛，可是呢也会让你的脸会变成有一点点就像变成一张白纸一样，那相对来说五官的一些自然的阴影就会被你整个盖掉。我曾经看过一个小姐，她的底妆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无瑕，很嫩的感觉，可是呢因为她没有上其他任何的妆容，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到，尤其是她整个眼皮啊，她因为她底妆遮瑕度很高嘛，整个盖得非常平，然后非常的干净，可是就显得眼睛好像反而有一点点肿，因为它后续没有再加阴影啊加妆容，然后整张脸呢就会反而有一点点那种外星人，非常平滑然后光滑，然后没有什么自然的一些阴影的那种感觉。所以像我自己如果知道我是不会画太多的其他妆容，我都喜欢淡淡的淡妆的话呢，我其实不会选择遮瑕度太高的底妆，除非说是特殊场合吧。那因为呢我觉得太遮瑕的话呢，你反而需要再多画出你的一些阴影啊，整个五官的立体感，腮红打亮修容等等的。而且遮瑕膏当然也是有比较大的机会会让你看起来比较有妆感一点点，所以呢我觉得这些都是大家在挑选底妆可以考虑进去的。那我自己是觉得中度遮瑕左右的对我来说是最刚好的，但是呢如果当然你的肤况更好，你就可以选择更清透的底妆。那第四个呢是没有适合的色号，再棒的底妆也是白搭。因为我之前有几次我爬文啊看到非常非常生活的底妆，然后我自己亲去去试，我就发现其实颜色真的没有一个比较适合我自己的，那我挑太白的也不对，这样子整个会妆感比较重，然后遮瑕比较弱，然后挑黑太黑的也不对，所以我就可以直接放弃那个底妆了。那所以之后大家如果觉得有生活的底妆，你不妨也可以就是先去摸摸看啊，先去直接去试试看看有没有适合你的色调再来购入。那第五个呢就是通常光泽型的底妆就是比较不修饰毛孔跟你的一些痘痘啊或者是小疹子那种凹凸的情形，
但除非说现在有很多都出那种半雾光的，就是它不是全雾，然后又不是超光泽，就是介于中间就可以达到有一点修饰，然后又有一点点光泽。那如果呢你是使用那种纯粹那种超级光泽滋润型的底妆，你就要有心理准备，就是如果你有比较有问题那种凸起来的小疹子啊、痘痘啊，或者是毛孔啊、肤质不平滑的问题的话呢，它就没有办法修饰你这个部分。所以像我自己，我肤况就是比较有问题，我常常会起一些小疹子啊，然后肤质还蛮不平整的，所以呢我自己都会选择可能雾啊到半雾这边，然后呢如果我想要有一点点光泽，我就打上自然的打亮，这样子呢也是看起来是光泽的底妆。那第六个呢，就是底子好比底妆好更重要。因为有时候呢你可能觉得肤况不好，结果你就又用不同的底妆啊，一直想要尝试来画出最漂亮的底妆，可是呢因为你这样子没有让肌肤休息啊，没有好好的照顾它，去正视它的问题，那反而这样子过度的上妆遮盖会让你的肤况越来越差，然后就更没有办法画出一个很漂亮干净的底妆。那这时候呢不妨大家可以先休息一下，我觉得几天没有这么完美其实没有关系吧，你就用可能对皮肤负担比较低的方式去修饰你的皮肤，然后呢让它慢慢的养的肤质好一点的。那等你肤质好了之后呢，其实更多底妆你就会觉得好用了。那第七个呢，就是对于别人的评价、网络评价、亲友评价超级好用，大家都要保留的态度，然后要多收集资料啊，或者是呢亲自去试用。因为就像我自己推荐分享的，我也是非常希望大家可以这样子做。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别人不过敏不代表你不会过敏嘛，因为每个人的过敏源都不一样，所以呢这个也不是完全的基准。而且呢别人觉得好用也不一定适合你，因为每个人的肤质不一样嘛，有的干有的油，然后呢每个人的问题不一样，有的人毛孔特别粗，然后有个人痘痘特别多等等的。然后还有呢，我觉得有时候也是经验值的关系，就可能我用到 A 产品我觉得非常棒，可是我用到 B 产品我才知道原来可以更好更厉害，原本那个根本只是普通而已。有时候呢也是会受这种经验值的影响来影响你对一个底妆的评价，毕竟好不好用有时候都是比较的嘛。还有说上妆的工具啊也是会影响非常多的，像有的人就习惯用粉底刷嘛，用特定的粉底刷，然后有的人习惯用美妆蛋啊等等的，然后有的人说可能遮瑕非常好，可以把它的瑕疵全部遮住，那你也要先看说它的本身的瑕疵有多少，可能它原本肤况就对你来说已经是对你来说它肤况非常好了，所以呢当然这一点点的遮瑕度它就可以遮住全部的瑕疵，可是你若瑕疵比较多就是完全不同的情况。然后有的人觉得太干啊，有的人觉得太滋润，那也是完全就是跟你肤质影响非常非常的大。还有说每个人喜欢的妆感，像我姐姐她就非常喜欢高遮瑕的产品，所以呢她根本没有在管说看起来妆感重不重啊，看起来粉厚不厚，她就觉得她只要看起来无瑕她就满意了。所以呢她如果说哪个底妆超级好用的，我不一定会被她烧到，因为我会先看一下她是不是妆感啊是我喜欢的。而且有时候啊你有人分享说可能这个粉底很雷啊，看起来不自然等等的，也是跟他有可能色号挑的太白等等的影响。所以说别人的话原本就不要全部听信，就算是你喜欢的人啊，你亲近的人也一模一样，因为真的每个人的肤况不一样，肤质不一样，然后上妆手法不一样，挑选的色号啊适不适合他的习惯也不一样，还是自己多做功课或者是你自己多试用看看才是最实际的。那再来呢我给大家一些上底妆的小小的建议。第一个呢，如果你的肤况跟我一样，我自己是肤况常常会起疹子啊脱皮，或者是你容易长痘痘等等的，我会建议最好的上妆工具真的就是沾湿的海绵蛋。因为你的皮肤如果已经处于比较脆弱难上妆，可能干啊脱皮，那你在使用粉底刷上就有可能去再摩擦到那个脱皮的地方，然后加上粉底刷会吸一点点粉底的那个水分嘛，所以呢可能会让你的原本就难上妆的地方看起来更不服帖。可是呢如果你使用沾湿的海绵蛋，就是海绵蛋它里面有水分，然后它非常柔软，而且上妆的方式呢就是这样子轻拍轻拍的
弹压的方式，就不会说整个扯到你的皮肤，就可以让你的底妆更贴。再呢，我会建议大家妆前的保养啊，你最好等它比较吸收一点点的，然后你再来擦防晒，然后吸收一点点再来擦底妆。因为常常我有时候因为个性太急或者是赶时间，然后我可能擦保养就想要接着一层一层上，然后就会变成说我保养可能还没有稍微吸收稍微干了附着在脸上，然后又跟防晒糊在一起，然后两个都还没有干之后呢，又跟底妆糊在一起，就变成底妆很难均匀。所以呢，建议大家还是要给一点耐心，给一点点时间，让保养稍微吸收，然后稍微固定住的时候呢，你再去一层层的上。再呢，如果你是已经生成了细纹，已经有细纹的人，然后你去使用那种可能比较滋润度高的底妆啊，或者是遮瑕，都有非常大的可能它会积线。因为积线的概念就像是那种你的水流入水沟里面，因为呢你这个滋润的产品就代表它可能比较有一点油分，所以呢它会稍微容易被你可能表情动啊动啊，然后就移动，然后它就会自己滑到你的那个细纹的沟里面，然后就会看起来像一条粉底的那种基线。我觉得这真的是难免的情形，所以呢我都非常建议大家，如果你不习惯蜜粉定妆，可是你又常常基线的人，你还是要上一点点薄薄的蜜粉，稍微固定住你那种比较有细纹的地方，这样子呢它真的比较不会油溢，它就不会这么轻易的滑到那个细纹的沟沟里。然后最后一个呢，我觉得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一些上底妆的一些调试的方法，就是可能你的底妆你觉得它太干啊，当然就是你可能乳液可以加强多一点点，然后或者是呢甚至是你可以加一两滴油，可以完全改善那种粉底太干的情形。然后呢如果你的粉底太滋润啊，你也可以说就是选择清爽一点的防晒，或者是妆前的保养再少一点点，这样子调试看看。然后呢如果你觉得挑选的底妆可能色号太深啊太自然，你可以试着跟你手边会有点泛白的防晒这样子搭看看。那如果你的色号跳得太白，当然呢你也可以就是在修容的时候呢把它多带一点点往脸的内侧，这样子呢整个修饰下来呢看起来不会那么的不自然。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分享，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见，拜拜。